本期视频给大家唠一唠 SP 龙吟铃鹿御前这一只式神呢，有点幽默啊，怎么个幽默法呢？大家慢慢看下去就完事了。但是在展示它的幽默之前呢，还是先给大家展示一下它的点触动画、语音还有建模。说实话啊，建模这近看还是非常帅的。但是很多小伙伴说这个皮裤比较绷不住啊，这个大家怎么看呢？来，我来点出一下。这说的是好的，现在放弃的话还为时过早啊。我给大家点出一下其他地方。好像说的是以前的铃鹿山，我想邀请你一起看一下什么的，来听一下它的中文吧。在战场上夺回故土，是我唯一将践行的路。也还可以哈，这次的中文。我所失去的，我会让作恶之人10倍偿还。哎，这次的中文感情什么的还不错哟。接下来我们进入技能解读。SP 铃鹿御前的技能解读呢，我采用和以前不一样的方式，我一边实战一边给大家解读，这样的话大家看得稍微清晰一点。首先普攻 LV4 之前都是平平无奇的增加伤害，但是叠到 LV5 它增加了一个效果，任意一个敌方目标拥有护盾，自身受到的伤害就会降低 50%， 也就是说对面如果上的云外镜啊，或者说上的须佐之男的这样自带盾的式神呢，铃鹿御前就会变得很能扛。接下来给大家展示一段铃鹿御前挨打的录屏，用的是这个纯堆输出的网切须佐。须佐打一下5400多的伤害，我这边还没有带任何减伤的式神啊，再捅我一下6800的伤害。如果我这边带上了什么鬼吞啊什么的，会变得更能扛一点。来，红叶把夜镜给上去，就算夜镜上去捅一下，伤害还是没有过万啊。那总而言之呢，铃鹿御前的普攻肯定是要加满的了，所以它是一只要555的式神，大家准备好自己的黑蛋哦。接下来我们来说它的2和3技能。2技能可以让铃鹿御前先机获得一个叫做鹿魂的 buff， 这个鹿魂有什么用呢？我们先来看一下鹿魂对铃鹿御前自身的用处。鹿魂对于铃鹿御前自身有3个用处：一，持有鹿魂的时候3技能消耗鬼火减少1点，也就是说铃鹿御前的3技能永久是一个2火3技能，除非被动被封，只要被动不被封，3技能就永久是2火。2，持有鹿魂的时候自身暴击伤害提升100%。3，持有鹿魂的时候攻击拥有护盾的目标的时候，会额外造成生命上限 10% 的真实伤害，该伤害可以无视护盾，不触发御魂效果，且不超过攻击的 200%， 消耗鬼火减少1点，还有释放时爆伤提升 100%， 都很好理解。我们主要来看一下这一个无视护盾的效果。简单粗暴的总结，如果对面上了 SP 铃鹿御前，而你胆敢上云外镜，并且让云外镜开一个3技能的话，你基本上就已经死了啊！来，我们看一下，看见没有？全队就被我们给秒掉了。那这个时候你就要问了，我不让镜子开盾 ，SP 铃鹿御前对我的输出是什么样的呢？我在这里给大家展示2个比较极端的情况啊。第一个情况是这种纯堆输出面板打出来的伤害，然后第二个情况是对这种速度加肉的面板打出来的一个伤害。以下录屏是输出面板，对面带着棒金盾，但是我们可以穿透对面的棒金盾，直接把对面打的大残啊！纯堆输出面板还是可以秒人的，而你如果堆速度加肉面板的话，一波下来穿透棒金盾能打掉对面1/3左右的血量，给大家做一个参考。不知道大家在斗技里面会怎么堆你铃鹿御前的面板属性呢？总而言之，在鹿魂的加持下，铃鹿御前的3技能可以理解为以下这一段文字，大家理解了吗？不理解的话也没有关系，可以暂停着看一下，消化一下哦。那么鹿魂这一个效果对于友方有什么用处呢？
一大段文字，但总结下来非常简单。零路御前在自身以外的回合可以提升其他友方的攻击力，至多提升至目标初始攻击的40%，和不僭越一个效果，你们就这么理解就完事了，非常简单。总结下来就是，只要零路御前在场上，其他友方就获得攻击力加成。根据我的测试，在实战中你没有必要把攻击力堆到特别高，加1万啊什么的是没有必要的。这个加5543的黄骨歌姬基本上就可以把这个收益吃满了啊。根据我的测试，这2套提供的攻击力加成呢是一样的啊，没有必要全堆攻击。接下来我就用这一套狂骨歌姬面板的零路御前给大家看一看它提供的攻击力有多少吧。首先说一个非常遗憾的点，它的这个提供攻击力加成和音乐一样是有先期动画的。那有这么半秒的先期动画，所以注定是进不了魂土的。那它提供的这个增伤有多少呢？我们先来看一下白板大舅打出来的伤害，25000的一个伤害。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大舅加这个389爆伤的阴帆辉夜姬能打出多少的伤害？从25000变成了35400多。好的，我们把阴帆辉夜姬给它换成零路御前，这个伤害会变成多少呢？提升的伤害居然比阴帆辉夜姬还要多，震惊吗，兄弟们？接下来我们把零路御前给它换成不僭越看一看啊。可以看见，虽然增伤比阴帆辉夜姬多，但是比起不僭越还是稍微逊色一点的。看到这里，你是不是觉得哇，好牛逼啊！身为一只输出贼猛的式神，初始提供的增伤居然超越了阴帆辉夜姬。但是别忘了，我视频开始的时候我说他是一个幽默式神，那么他幽默在哪里呢？我在这里给大家打一段全程录屏不剪辑，免得你们说我造假啊！还记得不僭越的伤害吗？38600多啊！如果我们把不僭越给它换成零路御前，会降低到36800多啊，是不是？但是如果我们不僭越和零路御前一起上会怎么样呢？来，全程没剪辑啊。它还是38600多，也就是说零路御前和不僭越一起上，和不僭越单独一个人一起上提供的增伤是几乎一样的。我现在暂时解释不了这个是 bug 还是什么，我暂时不知道啊。再拿达摩无常给大家试一试，我如果只上音乐的话，玉藻前一个3技能25000的伤害，但是哎，我在这一个我把其中一个白蛋给它换成零路御前，还是25000的伤害，伤害完全没有变，兄弟们。也就是说，如果你要用零路御前来打魂土啊，那不行，因为它有先期动画。那如果你要用它来打普通的短线副本，那不行，因为它和不僭越之间，你肯定是选择上不僭越，而不会选择上它的，你明白吗？现在这只式神就是处于那么一个尴尬的境地啊。对此，它为什么和不僭越之间会那么的冲突呢？我考虑了以下几种可能性。第一种有可能是和这个提升目标攻击力的上限有关，第二种有可能是它俩都是提升攻击力啊，所以攻击力互相稀释了。第三是直接不僭越提升攻击力的那一个 buff 呢，直接覆盖掉零路御前提供攻击力这个 buff 了。第四种就是纯纯的 bug 啊，我不知道到底是怎么回事，交给屏幕前的大家来定断。那么它短线副本不怎么行，长线副本又怎么样呢？你可能会想，零路御前自身又能输出，又能拐全队的输出，长线副本肯定很香，是不是？但是非常可惜，零路御前有一个致命的缺点，那就是首先第一点，它自身的输出很低，
只有相同面板天照的一半左右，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它的动画的时间太长了，所以实战下来完全不如给天照上一个 SP 元节神，来让天照2回合多动输出。哎，大家看这2段录屏，左边是零度御前的，右边是给天照上一个元节神的，非常明显啊，输出一直是被拉开的。我这里呢，右边还只上了个天照，还没上孔雀明王呢。如果上孔雀明王，哎，这个输出那只会拉开的更大一点。打到最后，哎，我们的元节神天照阵容是超过了零度御前天照阵容，1000万左右的伤害。所以零度御前这一只式神在 PVE 方面可以总结为混土，它有限制动画，它进不了；短线副本它和不见月冲突，它进不了；长线副本感觉不如元节神啊。总而言之 ，PVE 目前我感觉挺尴尬的啊。目前看来，它的主要战场是在 PVP 战场吧，当然也有可能它和不见月之间的冲突是一个 bug 啊，后续呢这个 bug 会修复，或者后续官方加强它呢，把它这个先机动画给取消掉，它就能进混土了。以上呢就是 SP 零度御前这只式神的一个测评了，希望对大家有所帮助。接下来我还会继续给大家做阴阳师的视频的啊，包括接下来我还会继续给大家做阴阳师的视频的啊，包括什么孔雀明王的珍藏展示啊，还有各种氪金点的一个展示啊，包括活动啊也会给大家展示的，大家保持期待。喜欢看的还不要忘记给一个1键3连哦，非常感谢大家。最后祝你欧气满满，身体健康，再见。